近日，刘恺威在参加综艺节目时演唱歌曲《给宝宝的歌》来感谢小糯米，并表示为了让女儿长大以后也能继续听，所以想借助这个舞台记录下来。同样身为父亲的吴秀波也被歌曲中的歌词和恺威传达出来的感情所感动。歌唱的同时，刘恺威分享了写给女儿小糯米的话：最初是希望带着你了解这个世界，却发现是你陪着我重新认识了这个世界，谢谢你。恺威回忆起小糯米出生时表示必须要得到小糯米的初吻，于是在产房就直接给了小糯米一个甜蜜的吻，真是满满都是父爱呀。非凡娱乐整理报道。